烟头烟味不沾手，有人进来，烟头一丢，毫无痕迹。不过进来的人不是长官，而是战友，他就是逃兵追击组因病休假的小队长韩浩烈。相比在军营，医院简直就是神仙日子。不过他的好日子到头了，因为上一起逃兵自杀案，富二代被开除，小队少人，小烈子回营复职。但小安子因为打人，还被关在禁闭室受罚。不过刚好轮到宅男小崔执勤，他不像其他老兵会霸凌新兵，还担心小安子没吃饭，偷偷塞给了他一个巧克力派，后面还很中二的写着要加油。很快，厂工老朴就来了禁闭室，小安子官复原职。可回了宿舍，作为新兵的他依旧会受到兵长的霸凌。就在兵长准备上手教训他时，小烈子前来救驾。虽然他的资历不比兵长老，但因为是 DP 组小队长，所以一点不犯怵。뭐야? 나 투명 인간이야? 황뱀. 이제 말년 아니십니까? 집에 갈 양반이 왜 아직도 실세 놀이하고 계십니까? 한마디만 더 하면 아가리 찢는다. 한마디. 自此 DP 组 CP 第一次见面，但小烈子却不把小安子当队友。네가 안준호구나. 내 아들. 和官二代不同，小烈子可太亲民了，一包普通泡面被他吃的像山珍海味。可面还没吃完，厂工老大到了，他们有了新的任务，一个试图在车站自杀的逃兵。 이해됐냐? 그 2달이면은 접속 기록도 안 잡히지 말입니다. 어머님이 접속 기록 안 잡히면 못 잡는다고 그러셨습니까? 어머님이 그러셨습니다. 这个新兵就连睡觉都要戴着防毒面具，不是因为室友脚臭，而是因为他打呼噜。老兵还会欺凌的向面具中灌水，简直就是要命。新兵受不了欺凌，于是逃出了部队。小安子、小烈子领了资料就出了军营。小烈子不像官二代，第一站先奔酒吧，而是网吧。不过他可不是为了打游戏。根据小烈子经验，所有逃兵大概有2个特点：要么是想女朋友的小舔狗，要么是爱打游戏的大网虫。他们要从专业的网站上调取逃兵近期的上网记录，但是逃兵再傻也不会用自己的身份上网，他们肯定会用别人资料注册新的账号。 그렇다면 우린 타정병을 잡기 위해서 어떻게 해야 할까요? 3, 2, 1, 땡, 탈락. 사람부터 만나야죠. 第一个要见的是女友，为了撑门面，俩人点了一份小蛋糕。可在这里，他们没有获得任何线索，投资失败。第2站同事没线索，第3站同学没線索，第4站家人没线索。不过在这里，小烈子补充了一下小金库。 이거 얼마 안 되는데. 우리 주먹이 같아서. 아닙니다. 저희 활동비 있어서 괜찮습니다. 네 어머니, 이 돈 잘 쓰겠습니다. 주머니 꼭 차실게요. 终于，在一个发小这里，俩人得到了线索。几天前，发小在一个地铁终点站见过逃兵，但只是尬聊了几句，俩人就分别了。这下，小安子、小烈子挠头了。小安子担心逃兵会想不开自杀，但小烈子用丰富的经验告诉他，这个逃兵不会自杀，因为所有逃兵在自杀前都会给妈妈打电话。这时，厂工老朴打来电话，他告诉两人，逃兵在部队遭受霸凌的经历，仅仅因为打呼噜就差点被老兵害了命，还告诉两人，逃兵2天前吃过炸酱面，饭馆地址在一个地铁终点站附近。 다 없으면 그냥 복귀해. 예, 알겠습니다. 충성. 그냥 이대로 복귀하라는 겁니까? 그냥 복귀하면 죽여버린다는 얘기야. 但这还不是最糟糕的。为了抓捕这个因受霸凌逃离部队的士兵，他们2人已经出来12天了，现在他们已经2手空空了。 필살기 써야겠다. 小烈子带着小安子来到一个洗浴中心，他告诉老板，俩人是徒步旅行的游客，因为取款机故障，兜里没有现金，并向老板展示了存折，表明第2天取了再给，注意动作一定要快。这叫什么？这叫迅雷不及看折之势。必杀技奏效了，每每洗个澡，别忘打肥皂，激情满满。然后继续上网调查资料。小安子发现逃兵出现的几次都是在终点站，而且都是深夜。 밤에만 활동한다. 뱀파이어다. 小安子的柯南模式被无情打断，接下来是小烈子的分析时间。他发现逃兵所有的网络账号都是以黑魔法的英文开头，生日结尾，但这些账号都没有登录过。于是他查询了同样前缀的账号，在几百个账号中，他发现了一个后缀数字和逃兵女友电话尾号一致。趁着天不亮，俩人溜了出去。从老朴那里得到了账号的登录记录，刚刚出现在一个网吧。 아들, 별일 없을 거야. 긴장하지 마. 예, 알겠습니다. 일한다고 집에 왔어? 긴장 틀리지 말고. 예, 알겠습니다. 그래. 긴장 많이 되십니까?
可是，在网吧，他们并没有发现逃兵的身影。小安子看着窗外的列车，忽然知道逃兵此时在哪里了。逃兵不能回家会被抓到，不能用自己的信息会被抓到，所以这个可怜的家伙就每天待在地铁上，从始发站到终点站，然后再掉头回去。 잘 잤어요. 여기가 어디예요? 종점이요. 2호선 종점. 아, 더 갈 데가 없네요. 这个呆呆诺诺的逃兵就这样被带回了部队。回去的车上，小安子接到了逃兵妈妈的电话。逃兵泣不成声地向妈妈道歉，他不想回去，可必须回去。小烈子、小安子都静静的没有说话，他们都曾是受害者，在 DP 组的任务中，绝不只会碰到这样的老实人。马上，他们就要迎来一个